吼，咱即个伫即个极端气候内底吼，真正咱安怎来调整咱的作息，咱的生活，咱的健康，愿主亲自保守。咱伫分享主的话之前，来先来做备办的祈祷。弟阮的上帝，感谢你，阮有即个福分，搁一遍伫主你的圣日，三甲自执，三甲聚会，三甲敬拜。弟上帝，愿你的圣神高抹阮每一个开启阮的心，互阮明白，阮跟对主行即条天国的道路，阮会安怎做，才会当伫温天中，伫主你的听的中间来稳当来行过，互阮伫主你的真道顶面来得到起造。感谢你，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听你姊妹，咱今仔日三甲分享的主题叫做“伫至圣真道来得造就”哈，至圣的真道来得造就。这个是对咱拄则读的两段经文内底一句话所出来，吼，就是伫犹大书的1章20到21节中间有讲，着家己建立伫至圣信仰的顶面。这是现代台语的翻译。这个至圣真道得造就是和合本所互咱的这个话句安尼。他兄弟姊妹，咱今仔日伫这个炎热的天气，咱犹原伫这个6月底吼，拄好伫进入暑期咱伫遮个三甲受主的话有几项要甲咱三甲学习吼，就是咱通过主的话，就是读圣经来学真道的门徒生活，就是咱经过侪的学习，就是倒来伫圣经的基础，咱才通伫一生的年日，好像咱家己的身躯、咱的生命，有圣经的话，正做活命的气力，互咱经过人的一生。咱教会真注重咱的门徒的操练，逐个咱所经历过，伫咱兄弟姊妹拢参与到的，咱鼓励咱每一日读圣经。咱有新眼光读经，咱嘛有即个370日，一日读几章的圣经，一年甲读好了。咱当也进行门徒学校，咱也有查经的课程。这相片拢咧讲起咱最近教会所进行的这门徒的操练的部分吼。像这个是咱的周间的查经班，就是咱拄好结束吼，由詹牧师伊带领的一个查经班，拄好伫迄个母亲节的时阵，因做伙联合吼翕一张安尼团体相安尼吼。这是实际上伫查经班暗时吼。拜三暗时8点到9点外，伫遐来学习的即个情景。这个是咱伫2礼拜前举办的即个门徒学校。咱看见有遮尔多下遮的门徒学生来参加课程，有的是第1期的，有的是第2期的。咱做伙来领一张伊的证书吼，证书安尼。真侪阁有写见证吼，遮个拢是写因的见证。中间咱嘛看见有一位李教授吼，已经退休伊嘛照起讲哦，而且是安尼19礼拜拢无欠息啦，无欠息，就是要学习，佮写出因的信仰的经历佮学习，这拢是咱教会例行的事工哦，毋是临时发生的，是逐年拢有的，这是咱咧栽培咧造就咱所有的兄弟姊妹，这是咱顶礼拜举办的即个年度培灵会，咱有通过潘牧师、卢牧师甲因的教会全体来咱中间吼。咱看见着无共教会因所展现出来迄种信仰的形式吼，因咧是非常的有活力的就对啦吼。这个囡仔吼非常的有迄个活力精神，伫遐大声回应喊话阿门安尼，唱歌嘛足有力的就对。这是无共教会因门徒造就的模式。因为少年的足多，所以即款的模式嘛，非常的，互咱有真深的印象就对啦吼。这是咱迄天的
牧者啊来互相来翕相做纪念。啊，这是咱礼拜煞中集吼，啊，甲遮个英美教会中集做伙翕相吼。啊，这是煞了后，啊，遮英美教会会友，啊，甲咱教会兄弟做伙合相合照的相安尼。兄弟姊妹，培灵会对咱的要紧是讲，互咱伫例行的学习的中间，透过上帝所差遣的即个牧者女婢来甲咱点，来甲咱点醒，啊，来甲咱回应，互咱知影讲，咱伫倒一个方面需要搁较加强，有甚物所在咱有漏交去，有甚物所在需要咱学习的所在。啊，今仔日咱就是看见啊，这段时间咱顶半年吼，差不多就是咱咧装备甲造就的时间。咱线接对后礼拜7月开始，咱有过一个新的叫做季节吼，季节啦。什么季节呢？咱受装备、学习、读经、背经、抄经。话来，你这要创啥？啊，毋是要考试成绩好，毋是。咱下半年就是要进入一个行动啊！行动什么？就是来传福音、带人归主。所以对于后礼拜开始，咱开始要筹备啊！咱第7期第7期的幸福小组要来开始启动。啊，头前有2个月的时间，就是咱筹备、邀请、组织，互咱准备好，亲像精练的兵要开始出阵啊！啊，这是咱教会啊，这个。整个年度的运转的中间的一部分吼。我期待讲，咱兄弟姊妹，咱来做伙学习。今仔日2位经节所要对咱提醒的话啦。拄则咱讲，咱教会有真侪无共款的研习，有读经、抄经，啊，这是咱对约伯所领受到的。伫苦难中的约伯。记载约伯记23章的所在，伊是甲第3摆，甲伊3个朋友，3个朋友对话，啊，其中伊回答一个即个提曼人叫做以利法的质问啦，伊亲自应答伊，迄个无偏离伊的信仰的见证。意思是迄个时阵苦难中的约伯，最近咱拄啊对6月咱咧读约伯记啊。咱的即个读经的进度，在讲起着约伯伊的一生的经历吼，啊，这段拄好是伊一个信仰的回应就对啦吼，信仰的回应，就是约伯记23章的11节到12节，伊安怎跟对主的脚步？头一项，伊讲我紧紧跟对伊的脚步，我对伊的道路毋敢偏差。虽然是着积极，是着拄着危害、艰难，也是患难，但是伊讲，我无啥物通质疑上帝，我就是要跟对伊的脚步。台语的话讲，我一直对伊的脚步，接受伊的路，毋捌骗伊。兄弟姊妹，咱讲真道，真道什么意思咧？真道有2个意思啦。真道是圣经记载话语，一句一句，一节一节，一章一章，一卷一卷，吼，迄叫做真道，但是约伯伊讲，我对伊的路，上帝安怎行，我就是跟对，对伊的道路，而且毋敢偏差。咱像咱台湾吼，台湾足侪人爱去倒遐去爬山，因为吼，特别种热天吼，去山顶足凉爽的，啊，佮有迄个云雾足水的安尼。但其中一个上重要的一项就是讲吼，你骹步爱行好啦，啊你吼小可挖一个头吼，迄路就毋对去啊啦。啊虽然迄个台湾的大山非常的精彩，非常的吸引人，啊嘛是危险的所在，因为你一个偏差无好势，涂骹迄草啊所砍的到底是平地还是凹坎，你拢毋知。啊所以人生就是条道路嘛，人生的道路，你要行到头，行到人生的路尾。约伯讲吼，我即阵是真困境的中间，啊，家庭拄着伤害的中间，毋过我跟对伊的脚步，我对伊的道路，我毋敢偏差。毋敢的意思讲，
无要乌白来，还是讲家己真自信，唔敢军队伊的脚步。兄弟姊妹，第二，伊搁一遍强调，我时时刻刻遵守伊的命令，我军队伊的旨意，唔敢无趁家己的欲望。常常警醒家己，讲我有照上帝的旨意甲命令咧行，无就对啦。毋是看家己人讲的兴趣，也是家己一时的念头，也是家己冲动，也是家己受到诱惑。台语讲，我毋捌违背伊发出的命令，我遵守伊的话，不时记伫心内。兄弟姊妹，咱若想着讲，约伯是伫艰难困境的中间，伊毋是安尼顺遂凉凉细细的时阵呢，伊伫困境的中间，伊悠远地强调家己，我伫迄个拄着挑战、拄着威胁的时，我阁爱较警醒，毋通去偏差。军队主的脚步，遵听你的命令，而且讲无趁家己的欲望啦，无趁家己欲望，就是咱人的气毛质，咱人的心境，咱人的一时的冲动。伊才拢甲伊排除去，这是约伯。伊后来，咱知影后来约伯，伊阁重新对上帝加倍祝福，是因为伊有法度通够行过迄条艰难人生的大灾难、人生的大坑坎、人生的困境。这是约伯伊家己亲身所经历到的。要诚侪咱兄弟姊妹一个借鉴甲学习啦。咱阁看起第二段经文是犹大书，咱平时较无接咧读吼。雅各的兄弟叫做犹大，伊面对着当时的初代教会吼，叫假教师，就是讲安尼，人讲打着耶稣的学生的门号啦吼，四过咧宣扬伊家己的理念，根本都无照真理，无照圣经。迄阵出现伫初代教会中间，伊讲勉励大家爱持守即个信仰。所以持守信仰有两种，到遮就有两种意思啊。一种是上帝信仰，拢定定着着吼，真清楚伫遐，但是我都无开力通做。是讲我安尼受到诱惑，受到即个无共款的影响，我偏差去。另外一种是别人用偏差的话要叫你对就是假教师伫当时初代教会，因迄阵也无一个大公会议。像咱拄则吼，是安那要来纪念即个尼西亚圣经，迄就是当时出现假教师。正教会想讲这袂使呢，嘛无可能一个去甲会友教，安尼咱来写出一篇咱全体迄阵初代教会300几年的时阵大家正人拢同意的信仰，迄叫做尼西亚圣经。就互牧师去教会友，互会友互相来教，讲你都爱照安尼，这是咱正教会全部这牧者所定落来。但迄阵也无济，所以假教师诚侪，四过安讲遐有诶无诶，大家听了安尼耳啊拍吼，毋少一直对就对了，一直对安尼。所以犹大伊提醒讲叫当时诶。兄弟百姓都爱坚守这两项。第一，就是始终建立伫圣经真道的信仰，爱坚固伫信仰。圣经真道毋是安尼，互遐个无根据的遐个假教师所讲的遐个谄媚的话，也是有迄个话，也是偏差的话。所以建立伫至圣的真信仰，就是咱今日主题啦。是好啊，本的话，伊讲伫至圣的真道来起造家己。咱知影讲吼，迄要起厝吼，也是要起一个安尼较坚固的。你来先地基用好，若起毋对吼，无采你咧起，起足水，无偌久就崩落去因为你的地基无好。所以咱要起造家己，的确就爱有坚固的信仰，伫真道顶面来起造家己。而且搁安怎？照着圣神的规律来祈祷，即句话真宝贵啦。你要起造不起造，你到底你遐认真遐拍拼，要起到真的，起到假的，爱靠圣神祈祷，时时调整家己。今仔日我读这段经文，我就讲圣神啊，
帮助我明白你的意思，毋是照家己吼，安天马行空、凊彩解说安尼，啊，去影响别人。这是犹大书20节所讲的。所以犹大书啊，无第1章、第2章啦，是咱惯势讲第1章，事实就是干那1章尔。台语的圣经吼，讲了搁较口碑的话，伊讲啊恁咧，啊意思讲恁爱安怎吼？亲爱的朋友，要将家己建立伫至圣的信仰顶面。恁咧表示讲吼，但正兄这啊，恁吼爱注意哈，都爱将家己建立伫至圣的信仰顶，啊，佮都安怎？靠信心祈祷。咱祈祷毋是干那讲心内想啥就祈祷，有时咱会先安静讲圣神啊，你爱我做甚物？你爱我做甚物选择？圣神啊，带我伫这项祈祷的顶面，甲上帝亲近，然后明白你的意思。这常常是咱祈祷吼，咱常常爱讲。啊，但是听嘛足重要呢。啊，听你就讲，啊，都无啥物声要叫我听啥货。事实就是心思的听，心灵的听，静谧的听，安静的听。啊，这是咱拄则甲这两段经文吼做一个介绍。第2段，伊讲常常生活伫上帝听，仰望咱的主耶稣基督的怜悯恁，赐恁永恒的生命。活伫上帝的听，仰望耶稣基督的怜悯，互伊即个永远的生命赏赐互咱。咱即个台语的圣经讲，着踮伫上帝的听，保守家己，仰望咱的主耶稣基督的怜悯，直到得到永远的活命。啊，踮伫上帝的听，仰望耶稣基督的怜悯，然后咱通得到永远的活命。所以会通讲。犹大伊伫当时安尼遮混乱的即个信仰的内底，伊安怎指出一条路？咱若阁小可来了解即个犹大背景是安尼。伊个作者即个犹大，伊家己称呼讲我是雅各的兄弟犹大。啊，雅各吼，若照圣经或者研究，吼，伊毋是12使徒之一啦，伊是当时伫耶路撒冷的领袖，吼，是耶稣的兄弟雅各。咱知影讲保罗吼，几啊摆转去耶路撒冷对无？吼有找当时伫耶路撒冷的领导者，其中一个吼，真有影响力的，就是耶稣的兄弟，叫做雅各。啊，所以犹大书的主要目的是讨论有关救恩的问题，因为初代教会常常发生假教师啦，出现伫教会。啊，所以然后假教师传唔对去吼，啊，救恩就断去啊咧，救恩就无去啊咧。啊，所以假教师对教会的团契生活影响非常的严重。团契生活毋是讲咱一个副团契、相邻团契，即个有形的团契，是讲你我兄弟姊妹互相咧交陪、互相咧往来、互相咧关怀、互相咧自救的中间，即种团契吼，即款动力的团契，影响什么？讲即款假教师的言论。互人入迷惑啦，现在人会想要听，就讲听了解成，对哦，有理哦，吼，真好哦，啊，佫真方便哦，吼，你毋则吸引着人，啊，无是安那，咱台湾变做诈骗王国咧，吼，咱台湾现在叫做诈骗天堂咧，诈骗干那2项，第一项是，互你贪就有诈骗啦，第2，互你惊。哎哟，啊，这若无赶紧处理吼，代志来啊吼。啊，重要是讲你互伊迷惑去啦。啊，假教师就用这种方式来迷惑。第2，这款迷惑人军队因的生活方式，就会造成信仰的沉落吼，会坠落安尼。啊，所以咱另外伫这个经节内底，犹大书咱也会当整体读吼，都。有讲起着即几项，搁一项13节讲，甚至败坏到连基本道德生活也袂当持守。作者用见笑的行为来形容，因为当时的假教师有一种上严重的吼，就是讲灵甲体分开的啦。意思讲，我吼若得救吼，我灵魂会当上天吼，啊，我即个身躯、即个肉体吼，凊彩毁lui拢袂要紧，吼，要贪要啉，啊要
要淫乱吼，啊要享受人生迄款迄个肉体败坏，拢无影响我得救。安尼都，逐项拢一样呢。我得救，我得救，我要享受人生，逐项的奢华宴乐无影响。迄叫做二元论，迄款的迄个言论吼，伫当地初代教会吼，非常的流行。真侪较软正的人想讲，安尼袂歹吼。这两项拢得着，安尼介好安尼。毋过这是毋对的。信仰若无用行为来见证，这个信仰是假的，是空喙保子的。这是当时这个初代教会所拄着。所以犹太书的作者犹大呢，就认为讲爱写这张批来纠正伫教会发生的这款错误的信仰生活。佫22节讲爱注意防范，特别对遐个信仰犹豫不定的人，佫需要帮助因。这是咱今仔对两大经文来回应着。兄弟姊妹，咱有门徒训练，咱有查经班，咱有培灵，这个物件是咱一个这个属灵基础的顶面，但是咱当安静落来的时阵，对每一个人上有基础的，就是爱倒来伫圣经的真道。你若无伫圣经的起做，咱台湾教会社会有一款人，就是讲叫做特会症候群、特会症候群。哇，倒一个出名的讲出来，大家小珍去排队嘛欢喜甲，听吼，哇，非常的兴奋安尼吼。倒来教会吼，也无看到伊改变啦。叫伊服侍伊嘛是无爱服侍吼，叫伊读圣经嘛无啥要读。较人中间的相处嘛无改变，迄叫做特会症候群。你听有感动，但是无活伫你的生活内底。所以咱爱倒转来伫圣经家己来安尼隐秘伫遐来造就，迄叫做伫真道的顶面来活出即款即个见证，也是活出即款的造就安尼。所以兄弟姊妹，伫至圣的真道得造就我要先讲，咱过来下半年嘛有一个抄圣经的活动吼。咱去旧年咱抄箴言吼，大家非常的踊跃吼。咱的上年嘛，佫另外加码就对啦吼，用抄箴言来当做咱一个献祭，所以有人抄几啊摆吼。咱公报社最近有发动一个箴言抄了吼，来抄诗篇啦吼，来抄诗篇安尼。诗篇咱知差不多箴言的3倍啊，箴言的3倍，所以伊就出3本哦，3本。这3本呢，就是讲咱对开始参加，因要用一日写一篇，就是安尼150篇嘛，150日，要邀请咱兄弟来参加吼。讲要用抄写诗篇来学了主，诚做2024年献互上帝感恩就对。因为伊家是日期已经定好到11月2八，迄是用11月2八往前推150日啦吼。咱教会感觉讲，旧年大家真踊跃咱教会真侪兄弟的名单拢印伫即个公布的名单内底，教会公布。咱今年嘛，会阁继续加嘛，而且是3倍的啦吼。所以呢，咱会当有感动，会当来参加吼。你看3本，就是上中下吼。嘛甲旧年迄款的版本共款，字张大字吼，真阔，所以你当慢慢抄。毋是为着要抄作业啦吼，是要一字一字，亲像咧学了，亲像咧感恩一画一画，一笔一笔，毋是咧讲你写了水无水，是咧写了你有认真无，有照起工无吼。这是咱所咧努力的吼，用即个来当做咱诗篇的献祭安尼吼。当时咱定定咧推动这个活动吼，落了完成就好啊。我会记得20几年前，我伫盐埕教会吼，拄伫遐开始咧牧会拄要迎旨吼，迄阵盐埕是80周年啊，80周年。迄阵教会嘛，像咱教会咧建堂共款，推动一个抄圣经的活动。哇，因抄圣经吼，伊的难度搁较悬呢。有几啊位我知影，有差不多4、5位吼，甲全本的圣经家己一人抄了。
毋是一人写一段哦，也是写像咧诗篇箴言，啊，就足不得了啊，对毋对？伊写全本的圣经抄甲了安尼，哦啊，到尾去甲装订起来吼，诚做伊的传家宝就对。啊，咱后壁面即本吼是正兄弟合作的即个成果就对啦吼。啊，所以做遮个书，真正咱常常爱提醒讲啊，我毋是要用即个做业绩的，是因为我要用一字一字来表达我对圣经真理的渴慕，啊，甲我甲上帝的关系更加亲密。但是呢，请会记得吼，咱今日即本大本圣经摆伫即个桌面吼，是要互咱知影讲，咱大家拢有份参与。但是今仔日有真侪人吼，将圣经当作无共款的用途啦。咱来思考，圣经伫咱的生活中的角色是甚物？咱嘛爱思考讲，是安那咱定爱推动读圣经啦、背圣经啦、吼抄圣经啦，啊，真侪人抄甲足趣味啊。但是嘛有人，伊嘛真坦白讲，牧师啊，也是讲甲小组长讲，我都读无落来，读了吼，安尼目睭就重啊咧吼，目皮就重啊，啊，都读袂落去，啊，读袂出意思啦，到要安怎呢？所以，咱来思考讲，啥圣经读圣经无热诚，袂当对啊圣经伫着灵魂的样式吼，这是咱每一个基督徒拢爱面对的挑战，面对的挑战。今仔日有真侪人把圣经用来做甚物呢？来装饰的吼，啊，咖啡桌啊，也是讲客厅，也是书柜啊，摆得水水。因为圣经印一本一本真好看吼，啊，比做装饰用。有人吼是咧宣誓啦，像美国总统啊，新加坡的遐个官员总要迄个就任的时，拿换圣经来宣誓吼。啊，有个人吼放伫床头柜，啊，要做表示伊足有灵性安尼。啊，咱嘛看见讲有个人伫起一栋大楼，也是起礼拜堂，甲迄本圣经带伫涂骹，吼做地基安尼。啊，嘛有人吼足趣味讲，这圣经吼，哦，迄是智慧的结晶咧，我当做文学作品啦，也是历史来读，有影。这个物件毋是歹，我毋是讲歹啊，是讲这个物件正做圣经真侪用途啦。但是这个部分拢袂当代替咱家己亲自来宣读主的话。所以保罗就安尼提醒啊，伊伫提摩太后书4章30到40讲，因为时机得要到，迄时人听袂落健全的教示啦，听袂落。暗耳孔无听真理，反倒趁家己的私欲，耳孔上聘请一个搁一个教师来讲合意听，无影子来传说。这是咱基督徒上容易陷落的这个陷阱，也是讲一个弱点。圣经无爱认真研究吼，啊，暗耳孔无爱听。听袂落，啊，颠倒吼，人讲听着遐江湖术士啦，吼，啊，听着遐个安尼名嘴，啊，甲你念，读，吼，遐个无影无只迄款教示，啊，煞你要听足认真，因为你爱听要爱听的嘛。伊讲请一个搁一个教师来讲合意听，无影只来传说。咱台湾社会吼，真侪人去拜遐个邪教。就是拢听到遐个讲，哦，我要互你偌好啦，互你人生偌光明啦，啊，无影无只的话，咱就爱倒来伫圣经真实健全的道理，啊，你才袂去听到遮个有诶无诶吼。事实，咱伫基督教内底嘛有真侪叫做异端的教派呢，啊，甚至家己自称是教主啦，吼，自称是教主，啊，煞搁另外创另外一本圣经。毋是要照圣经来行，啊，所以保罗即款提醒有，甲咱提醒甚物呢？咱爱注意讲，咱无爱上帝话有三大原因呐。就讲咱的胃口歹啊，就是讲吼，读了久怎胃啊咸啊，像咱食物件食这物件食胃啊、胃喙啊，无啥要食吼。第二，想讲啊，圣经以外，还有别项更较好的要满足我。
所以抓做圣经袂当，互咱得到需要。第三，就是像保罗讲的，讲耳孔上啦吼，耳孔上无爱阁愿意受教。有时咱人吼，毋是你调工的，但是无形中吼，心中拢有一种不以为然的，敢有影？敢对？敢有你讲的才是？牧师顶员讲的，拢嘛照伊想的，也无影啦，拢有迄款反叛的想法，无要亲像圣经所甲咱讲，我甘心乐意、单纯欢喜来承受，迄是魔鬼的亏难。当圣神讲是啦，即个话吼，无管什么人讲的，牧师、中级也是见证所讲的。若是你有领受，是你通过即个话来消化，互圣神伫你的心中来做工。若无，你有一个反叛的想法，也是讲一个对抗的想法，拢感觉讲别人讲的毋对，我想的上对。你已经甲家己迄个门关起来的时阵，就像是保罗讲的耳孔上啦。无爱有迄个受教的耳孔，我是讲耳孔就是一个描述啦吼，耳孔上咱就赶紧照照的抹油就好啊，哪会上就无要听呢？表示讲耳孔无要安心来听啦，受外口影响干扰就对啦。所以兄弟姊妹，咱转来伫上帝真道读圣经，伊就亲像一个运动啦，你爱学习圣经。并教导圣经，咱目的毋是讲哇，我读偌济，我一年读一摆，我抄偌济圣经，才会记得即句话讲：你有得到圣经的明白真理，你才会当对别人提出的难题会当面对。因为生命会有真侪难题，毋是咱解决得去的。你我当亲像约伯伫艰难困苦。伫患难的中间，伊愿讲出我要军队主，我要军队主的道路无？我军队伊的骹步接受伊的路，无偏离无？这就是圣经互咱一个真要紧的关键。因为你有活出圣经的真理，你才会当影响世界。所以兄弟姊妹，下面有几项三较勉励讲，圣经是安那对咱的生命甲生活、人生有大帮助。有5个点圣经读圣经的重要。第一，圣经帮助咱认识上帝。你听什么人甲你讲，你都要先倒来查考讲，圣经敢是这安尼讲？你若无世界偏差的言论太多啊。所以第一就是圣经帮助咱认识主，神学就是对圣经所练出来精华就对啦吼。咱讲神学其实就等于圣经所以伊是互咱对上帝有正确的观念。英国有一个出名的即个文学家，嘛是神学家伊讲一句话，即个 C.S. 路易斯啦，即个出名即个作家即 C.S. 路易斯伊安尼讲，伊讲，若你毋肯听神学，无表示你对上帝一无所知啦。意思讲，你若无爱听嘛无讲你拢毋捌啦。但是表示你上帝有一大堆错误的观念。真侪人毋是毋捌上帝，捌一知半解、半桶的、偏差的、错误的观念。甲上帝当作利用的工具，需要的时就要叫上帝来，无需要的时，上帝甲放到冰箱安尼。所以 C.S. 路易斯咧甲咱提醒，你无要听是你的骄傲，你毋是毋捌，但是你有一寡错误的观念已经放伫你内面。当你需要的时阵，你无法当亲像约伯，伊讲出迄款安尼生命的见证，甲坚持。咱看去耶稣伊伫旷野受撒旦试炼的时阵，撒旦你看撒旦就是上帝对敌伊嘛是用圣经呢，伊嘛用圣经要来引诱耶稣呢。但是耶稣伊安那，伊讲伊是照正义来分解真理的道，就爱照正义，就是讲要正义分解真理，讲来回答这个撒旦。所以兄弟姊妹，
真侪偏差的言论伊就是要用圣经的话甲你讲。你若无好法建造根基，你就会互人带你歪去啊！真侪迄个异端的教派伊拢甲你论圣经，讲我招你来查经，我毋好。你都无认真一个就互拖去啊，伊就带伊的路去啊，安尼。所以研读上帝的话，学习融会贯通就对啦吼。咱实在真有把握第三点讲，圣经有讲安怎？人要甲你辩的时候讲，圣经安尼讲啊。我就坚持这圣经是安尼讲的。咱知影讲，当时马丁路德伊咧宗教改革的时阵，哇，天主教迄是一个大甲超大的势力，在压迫这个小小的神父啦。迄阵伊遐神父讲你爱悔改，你要甲你的言论修倒转去。意思讲你毋通一个少年囡仔来遮拍，互咱这个大帝国互你乱糟糟啊！爱读书啦，爱敬老尊贤啦，爱照起工来啦，毋通遐乱啦，哇，听起来，一个小小的神父要拄着遐尼大的人物来甲压，迄咱若有一般的人我惊着啊，毋敢。讲好啦，我猛讲啦，凊彩啦，煞去啊！你听马丁路德安怎用？讲好恁遮的中官恁遮的高阶人士叫我着安怎，请你甲我讲圣经倒一句。我讲的毋对，你用圣经来甲我，来甲我指责，或者来圣经甲我纠正。你若讲圣经有讲安尼，我讲毋对，我就愿意接受。若无伊有一句出名的话，伊讲 Here I stand。我家己遮，你要抬要挂，拢无法度人拍动我家己的坚持，因为我是对圣经所来，我徛伫遮，所以。宗教改革的成功，就是这句话啦。圣经有讲，恁当时天主教的这个帝国就用人的办法偏差，拢用赎罪券买赎罪券要来下罪根本无下圣经所以这个马丁路德勇敢出来讲啊。第二，圣经帮助咱分别迄个虚假的教导啦，帮助咱分别。有一个小故事讲咱知影迄个英国，因有一个伦敦的警察厅，其中有一个部门就是，即专门伫查考还是检查迄个假钞啦假钞的警官的故事。人去甲伊访问讲，你哪会遐厉害遐个假钞你认会出来？迄阵毋是像现在有遐尼精密的仪器咧验啊，咱即摆有诶用迄灯光，也是用迄个机器咧验，伊讲当时拢无啊。问讲恁是安怎？你遐牛随知咧。伊讲我无去研究假钞啦，我无咧研究，我逐日拢去摸真钞啦，我逐日拢去接触真诶银纸即个迄个钞票，我摸看所以摸一个久我去摸假，我就随知啊。这反正真大的提醒甲警醒。你讲这道理是真啊假？这个人讲的是有影无影你要安怎分辨啊？你着圣经读互真随感受会着。你圣经真道若明白，迄个假就随显现啊。尼今日真侪人定下互遐个诈骗集团骗去。你家己无有一个真理伫个身上，常常会互伊误解去安尼。所以《使徒行传》17章11节记载一段真互咱感觉讲，真好的模范的故事啦，就是保罗去到这个比利亚人的中间，这比利亚人呢，因听保罗的讲道圣经记载讲，因甘心领受这个道，而且是日日查考圣经，这是17章11节。咱甲迄经文小复习一下，17章10节到11节讲，迄暗。信徒透暝送保罗甲西拉去比利亚，因一个教会就入去犹太人的会堂，意思讲也无啥休困啦。为着做主的工，到比利亚就入去会堂然后圣经记载讲，这犹太人比帖撒罗尼迦的犹太人更加开明，非常热心领受真理道理，逐日查考圣经，看保罗所讲的有确实无？保罗是一个宣教师，
已经真有名声啊。来到这传道理，我们不是照单全收呢，伊是热心听，搁查考，看保罗讲的有确实无？你看有慎重无？有细致无？所以比利亚人真侪，一个真好的典范啦。我想咱富强教会，咱的迎子50周年逐项拢足认真要来追求，要来学习。无论教会制度啦，无论教会编制啦，无论教会活动啦，各种的方面，但是咱唯一袂使欠的，就是圣经的真理，用尽各种办法，要互兄弟姊妹对圣经的道理更较深刻认捌。第三，圣经是咱灵魂的食物，粮食啦。这是咱拄则读的保罗的约伯的见证。咱搁读一遍，伊讲。我一直对伊的脚步，接受伊的路，毋捌偏离。我毋捌违背伊发出的命令。我珍惜伊的话，不时记伫心内。兄弟姊妹，咱台湾人哇，最近反正都台湾人定迄黄仁勋倒来咱台湾，讲去夜市啊，食好食的台湾人咧食啥的拢非常的出名就对啦全世界讲到台湾的美食大家足爱。咱台湾人有一个特色啦，叫做什么呢？叫做食什么补什么，有无？来食脑，食脑来补脑，嘿，真够迄个各种的料理，吃什么补什么安尼。但是这个有无？这营养学家会甲咱讲。我要讲的是讲，咱有一款的观念，但是咱敢无该用伫咱的信仰的顶面？属灵的方面，你要补啥？灵性的补品就是圣经啊。所以你若无用圣经来保养，你要用别项就无效。所以只有对圣经才能得到正确的属灵的养分就对啦。所以，咱做门徒训练。圣经有记载，耶稣讲咱要做伊的门徒，就是照耶稣基督的态度。伊讲人活的毋是单靠食物啦，是靠上帝嘴里所讲一切话。活的，咱人伫世间，你有美食啦，台湾的美食，你夜市你一礼拜去一届你食袂了，逐项拢食，营养逐项拢有好，但是咱毋通袂记哩。人活的毋是干那靠食物那听，是靠上帝嘴里所讲一切话。台语的圣经是讲，人在活，毋若活靠饼，就是活靠对上帝嘴所讲拢总的话。第四项，互咱明白上帝旨意。特别咱当拄着困境的时阵，你真歹决定，问家己讲，到底圣经有啥物原则会通引传我？圣经啥物话来指示我行这条选择？拄着困难要怎超越？咱这社会人士就是去算命去抽签咱基督徒毋是用抽签来解决。你若抽到行毋对要安怎？是讲圣经的话叫我安怎做？圣经通常拢互你一个原则、一个方向，毋是叫你着安尼做，才安怎？是一个真理。来指明你行迄条正确的道路，明白上帝旨意。所以，咱来认捌基督的心甲上帝旨意读圣经是上主要的。有时咱当然会请教咱的小组长请教咱的长老还是甲牧师开讲。牧师互你的中级互你的小组长互你嘛是圣经的话袂使讲我讲的比圣经较有公信力，安尼就毋对啊。所以，一个人会经过家己的研读圣经，你就亲像你随时身躯边得到一个宝藏同款，一个锦囊同款，因为你随时用得到。有影，真侪兄弟讲我读遐济要创啥？我抄遐济有效无？请会记哩圣神的气力就是伫遮。你读咧，营养拢伫内底啊。当你需要用到的时阵，营养就互你有气力啦。圣经的话就铺出什么款的指导，什么款的方向，什么款的
这个明白。兄弟姊妹，最后上，圣经是对上帝是要对咱讲的话。你讲啊，上帝，你看袂到啦，我要听你讲什么话，请会记你圣经，你要爱听上帝的话，圣经要对你讲，圣经就是讲上帝话。咱拄来讲的，这个宗教改革家马丁路德，伊讲圣经是我的，伊对我讲话，伊有骹会对接我，伊有手，伊放伫我的身上吼，这是马丁路德啊吼。伊是讲圣经吼是活命的，是军队你的，啊你毋通啊，干那讲放伫桌顶咧摆饰，也是讲放伫你的册架啊。所以，请会记咧，圣经毋只是印伫册顶面的字句啦，伊是我的字句。啊，你讲我，啊，就原来圣经就一页一页，哪有啥物我？请会记咧，是圣神互伊我，圣神互这话画出一个图画。一个指示，一个提醒，因为圣神透过伊对你个人来讲话。啊，所以兄弟姊妹，请会记哩，咱要迎起50周年，啊，逐间教会拢嘛咧庆祝。亲像几个月前，啊，咱隔壁迄个中兴教会嘛庆祝70周年啊，吼，啊，咱伫咧鲜花嘛有一间。教会庆祝60周年啊，逐个嘛咧庆祝，但是咱基督徒伫咱富强教会，咱感觉上好的庆祝就是你对圣经的装备得到提升。所以圣经是咱个人甲上帝中间上重要的对话，啊，这是上帝道，互上帝话进入到你内面。最后咱要引用到这个18世纪出名的这个布道家叫做。约翰卫斯理哈，伊卫斯理来讲一句话，这布道家卫斯理讲，互我100个专心专意听上帝，除了罪以外，啥物拢毋惊的人，我就会当移动全世界。表示坚固伫圣经的真理吼，迄款的威力吼，大甲100人就会当改变世界。这是卫斯理约翰所予咱一个，若讲世纪名言就对啦。啊，伊。创设着咱现在卫理公会，就是伊对伊来创设的。啊，伊影响着英国，影响着欧洲，影响着美国。啊，所以美国的卫理会吼，比长老会较大呢。卫理会，兄弟姊妹，伫即个咱顶礼拜领受着2位牧师对咱的勉励了后，咱转来伫生活的日常，咱信仰的日常，我期待兄弟姊妹，咱大家做伙参与伫迄个读经、研经。学习经、抄经、背经的生活，互你的生命丰富着圣经的话伫你的身上，这是咱上大的期待甲愿望，也是咱要用上好的礼物来奉献予上帝伫50周年的时阵上基本，也是逐个人拢爱做的事。这是咱要来吟修回应的诗歌、圣诗吼。